那个太阳能热水器室外漏水，是因为水箱里的传感器失灵了，需要更换。我对客服说，客服眨眨眼，那几天先不换，再观察观察。无奈回到我的水暖店里，老婆白眼翻我，抛球机的第一又是空着收回来，以后记住收上门服务费。我说诺。下午又有个人打电话，让我去看看电热水器咋清洗。老婆瞪我一眼，我一哆嗦忙说，我去收上门服务费。结果那老兄说自己清洗好了。过了2个钟，一个小闪能开到我的店门口，是那个打电话清洗电热水器的老兄。原来他打开电热水器排污口时，有东西啪的一声断在水箱里，怎么取也取不出来了，没办法，只好将电热水器卸下来，用小闪能在做，让我想办法。我仔细看看，告诉他断掉的东西是镁棒，要想取出来，必要拆断盖，拨出电加热器。你修得多少钱？老兄问。拆卸后顺便深度清洗一下电加热棒，水箱估计得用2个小时，工钱100元。那老兄重迷，我还是回家自己拆把握。我哑口无言，看着他调转车头走了。老婆又翻我几个白眼，知道啥叫苞米技术不？我争辩，主要是今年人都太穷了，舍不是花钱。老婆红了眼，再那样西北风都没得喝，趁早收摊子关门回家算了。不敢再说话，挣不到钱的男人只有唯诺诺。